近日，新春将近，各大卫视都在紧锣密鼓地筹备春晚。北京卫视的春晚阵容已经曝光，参演人员群访视频也随之释出。周深一袭白衣白裤亮相现身，他笑容灿烂，不停地和现场媒体打着招呼，整个人阳光帅气又元气满满。在采访中，周深透露自己带来了一个非常温暖有爱的节目。这次带来的是一个非常温暖然后非常有爱的一个节目，自己在唱的时候也会就细看歌词都会被感动到，对，也希望大家所有的一些细小温暖的那个动作都可以让这个世界都充满爱，然后这是首非常经典的歌曲，也希望让所有越来越年轻的或者更年轻的人都能听见这首歌去传唱这首歌。我们也期待周深在春晚舞台上的演出，预祝周深表演胜利。